当我们小的时候，那时候就想快点过节、过年、过生日，最盼了。但是啊，这个好日子，哎呀，怎么盼呢？好慢，好慢呢。等到慢慢成长了，慢慢老大了，慢慢死的人越来越靠近自己了。最后到我们衰颓了，我们刚刚看见太阳出来，一转眼太阳就落下去了，这时间可以快得这样。所以从前有一个日本有个故事，这个人呢拼命地赚钱，钱赚了很多，当他那真是的亿万的富翁啊，他生病了，即要死了。那么好比说医生啊断定他还能够只有几天可活了。他说我愿意出100万买一天。后来他增加到我要1000万能够给我买一个钟头。你再拿10000000来买1分钟都买不到啊。但是我们在我们一生中这个短短的几十年，短短的这个生命，我们的人生，我们浪费了多少。我们在这会儿我们又要房子，又要地，又要财富，又要地位，又要这个，整天都在争，我们一辈子在争，我们这像什么呢？所以苏东坡有首诗，他说我们在这人生里都像什么，他说是人生到处知何似啊，我们人活到这个地球上来的时候像什么，何似，像什么，犹似红衣踏雪泥，就好像那个大红鸟啊，啊，犹如飞鸿踏雪泥，正好下雪，它们飞飞飞飞到这儿来了，在这个地上一踏，在这个雪泥上啊怎么留个脚步，泥上偶然留足迹啊，在这个泥上偶然留了一个脚印，大鸿飞走了。鸿飞哪复计东西啊，他走了他还计算吗？我们生不知道所从来，我们死不知道所从去，但是我们分分秒秒从出生就是不想死亡，但是我们就在这短短的一生中间拼命的想要留点什么东西下来。那么假设按照苏东坡这首诗说，偶然留足迹，我们在这留点足迹，于是我们就想，我能够在这一个地球上头，在这个世界里头，我们能够怎么让现在目前的人和将来以后的人都知道有我这个人曾经存在过，都想在这儿 立个足劲儿。所以嘛，于是人人嘛都想立个足迹，但是立足迹不简单呢，你必须有智慧，你必须有胆魄，你必须有能力，你还必须有权威，你还必须要能够真正的超出一般人以上。而这个人呢能够成的话，于是你就要立了。可是呢当他真正留下脚迹的时候，一个人想把自己在历史上留个脚迹，他要很多人帮助他，甚至有时候要牺牲很多人，